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兔。那今天呢，带来另一个开箱，就是这个啊，海参，没错，就是你们常吃的这个海参。然后呢，这种海参它是不能吃的，因为它是属于那种观赏类型的海参啊。然后它的话跟那个海苹果会比较像。如果说你们不知道什么叫做海苹果的话，可以去百度上搜一下。然后这海参呢也不贵，花了大概35元左右的样子。我其实还蛮担心它挂了，但是发现的话它到我家还是没有挂的，可以看到它这边已经是开出了这个小花一样的东西啊。那我就先摸它的这个触感。说实话，这个海参其实看起来有点，怎么说呢，看起来有点奇怪的。摸一下，哎，哇，它摸起来就是那种怎么形容呢，硬硬的，然后它竟然还会跑耶。对，有点硬硬的感觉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反面啊，它反面你看，反正的话就是一些类似于它的一个触角一样的东西啊。但据说海参的话不能去惊吓它，因为如果把它惊吓的话，它会发出那种毒素，然后把缸里的东西都给毒死。所以说我还准备还是先把它放在隔离盒里面，尽量让它少受到一些这个惊吓吧。反正我缸里面好像也没有什么太会惊吓的东西啊。好，现在已经是把这个海参放到了我的这个隔离盒里面。可以看到，虽然说这个隔离盒比较小啊，不过目前的话处于一个暂养阶段，可能还是先让它过一夜吧，在这里面先过一晚上。其实我还是比较害怕把它放进这个主缸里面的，实在是怕它给我搞一些事情啊。对，然后后面可能换到后面那个比较大的这个隔离盒里面，然后做一个具体的一个展示。对，好吧，那我现在就觉得它好像真的长得挺奇怪的耶。我经过了一番纠结之后，还是打算把这个红海参放到我的海缸里面去，因为我的缸里面也是比较的和平的，也没有什么很凶的鱼。可以看到它现在的一个状态还是说在恢复当中啊。它这边头顶上的话是有这个小花小树一样的一个触须吧，然后它的整体的身上是这个肉红色，加上有红的小触角。对，我比较期待它能够来做一个吃藻，或者是说能吃那个沙子来进行一个对沙子的过滤的一个系统，好吧。那视频的话今天就到这边，那我也关灯让它休息了，那我也要休息了，因为现在已经是深夜的11:30了，我游戏也没得玩，好吗？那视频的话就到这边，也希望这个海参不要翻车吧，好吧。那我们下期见，大家拜拜。